早上啊，师母也为了要准备去出海拉地笼。大家好，我叫九皮。今天天气预报换又下大，我们早一点出去把那个土壤种。今天烂大。后来呀。我现在周边开机器，有点慌，机器开了推前面去，前面拉也用不了多少力气去拉。它这个也很轻，不是很重。这个很哇，就是连次不多，就是来，这一栏还可以，这几只都是很大，这是小的给它换针。这是小的，给它换针，好，换针，来，这几次给它做起来。好，3头，就是这一头比较大一点，这2只小小的给它换针。来吧，看，哇哈，石头嘛，你看，跑起来，跑出来。哇，你看，这条石头嘛漂亮嘛。哇，这条石头嘛很大。很大。最起码1斤多。突然间跑出来了。哦，螃蟹给它收起来。哦。收起来。大后来。这其实都是很漂亮，你看。哇，真的漂亮，你看。哇，3只一样大，你看。这个石头蟹就是这么大，见这么大就是很大。哦，石头蟹。哦。我下来了。来，好厚。有这么大的石头蟹很不错，你看，都是很大哦。哇哈！哇哈！哇，这几字头，这一栏字头很漂亮，啊，给它收起来。大起来，好后果。哇，漂亮！哦，好，这几只也可以，这个小的给它换针哦，换针。哇！哦，3头。来，给它再倒出来。哇，看石头，这3只头你看，哇，都是很大，像这么大的卖比较贵一点。这个盘。好后拿上来，来，倒出来，哇哈，哦还哦哇，你看这几只都是很大哦，这一栏字头都很大，还有一条是9公，给它做起来哦。好后做啊，有一头石花鳗，哦，这个好漂亮，这一栏好看，哇，这条石头鳗也起码1斤。你看，一条石头鳗，5头石头蟹，你看，现在很漂亮哦。哦好，来，这几头给它做起来了。看这样，大哦，好，这一栏5头，还有一条19公，来，给它做起来。啊，这3头很漂亮哦。这一头不行，这一头太久了，给它换针。这3头给它收起来。现在都拉起来，哎，完了，都拉下来。这一个。哇，这个还好几。哇哈，大。你看，哇，这一个。大的6头，哇，这个6头很漂亮哦，很大，6头给它收起来。来，我开前面去再换。好来，换完了，一个换。现在已经换完了。回家喽。我们已经到家了，看我今天的收获。
反正有一个人过来买，来看去，连斤账一斤35块， 35，连斤70块，80卖80块。实力斤算150，算是15斤。算了那个150那个这边那个80块。 80块，总共卖了200张。今天最后还可以，总共卖了200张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关注，送200张哈。